落轿。哎呦喂，来了！哎，大人。各位官爷，楼上请，楼上请。听说上二楼都包了，这不会是新来的巡抚大人吧？专门来做陈老板面子的，真够大的。哎，大人，大人，你想看陈小姐演出？找我们去府上唱就行了，怎敢劳驾您亲自出马呢？戏楼里的才是戏啊。是的，是的。让他换了不就完了吗？
额头，你没有听见四面响起的楚歌吗？大人恕罪。霸王的是谁？不知道。你们一起行动，怎么会不知道？志同道合，却不是同路之人。狗官，要杀你的人太多了。志士的血，你晚上睡得着吗？啊？到底是什么组织？其余的乱党都藏在什么地方？说！
德文啊，你跟了我多少年了？大人，已经15年了。15年，我从7品县令做到了2品巡抚。你知道我靠的是什么吗？靠的是大人的本事。错，靠的是他们。要没有他们犯上作乱，我何来镇压？我何来升迁呢？没想到初来安徽，这儿的革命党如此猖獗。大清朝已经千疮百孔，这些革命党打着为国为民的旗号，无非不就是想改朝换代吗？不过正好是你我表现的大好机会。快快快，来来快来，子莲，你这是做什么？你知道霸王是谁？不知道。大人，子莲就是一介戏子。子莲，你在我这里就是真虞姬。大人，子莲能够有今日，完全都是仰仗着大人您。子莲绝对不会做出对不起大人的事情。子莲，瞧你说的，我要不是已经有了偏房，我一定给你一个名分。小女子不敢奢望。要是哪个革命党还敢造次，作乱犯上，这就是下场。大人，还是没有找到刺客。醒了，是你。你是谁？为什么假扮霸王？姓不更名，坐不改姓，许纪元。
纪元，我已从各地光明会调派精英来到安徽，他们和你一样，直接由我单线联络指挥。铁匠主要负责刺杀机关和武器的制造，烟火精通各种火药和炸药的调配，泔水已经买通了贝勒爷的家丁，成功搞到了包举信，此信可助你顺利进入巡抚衙门。乞丐已从码头的兄弟那里得到了鄂托喜好的珍品，你可以借呈上礼物的时候动手。泥人则主要负责收集和传递情报的工作，明日待你得手之后，几路人马同时进攻，夺取安徽。来来来来，拿把手啊，快点。谢谢你啊。举手之劳。站住！开门，开门！请。这个盒子的底部有一个按钮，轻按按钮就会触动机关，盒子里的白磷与空气接触自然后点燃炸药，引信大约半分钟的时间引爆炸药，而炸药的威力足以刺杀老贼，当然你得在爆炸前脱身。许先生，让你久等了。许先生带来的书信我已转交给大人，大人说既然是贝勒爷保举的，定当重用。不过大人今日偶感风寒，不宜见客，请先生明日再来，大人定会当面接见。啊，是，谢谢这位大人。等等，请问大人还有什么吩咐？不知先生手中的东西是？哦，这是送给巡抚大人的礼物，既然今天没有见到大人，那就明日再将礼物呈上了。哎，既然东西已经带过来了，我就替先生转交给鄂托大人。那就有劳这位大人了。
先生果然是有心之人呐、知道厄托大人的喜好，我替大人谢过先生。还望大人帮我多美言几句啊。请。这是许先生送给您的礼物。哦。果然是留过洋的人呀、总能搞到一些市面上少有的东西。这个许继远还是个人才啊。不过许先生这个时候来。今日正好是乱党动手的日子。他前来买官。是有些蹊跷。大人，师父派人抓捕乱党。乱党轻而又生，总不能根除。今日他们兵分五路，我们只掌握了他们一路的动向，不可轻举妄动。没有十足的把握，我手中的棋子儿绝对不能暴露。来碗馄饨。得嘞，您稍等。什么情况？老贼奸诈，不肯见我，收了大礼才肯见。明日应当能下手，不过铁盒子已经被他的手下拿走。大哥，你看还有什么更好的办法？同样的方法不能再用第二次了。这样，你明日正常的去巡抚衙门，老贼必定给你安排他身边的职位。只要能在他身边，找机会再下手不是难事。切记切记，明日不可动手。许远，来坐。谢大人。学生才疏学浅，能见到大人是我的荣幸，也希望大人在日后能够多提携。学生自当用尽全力为大人立马战功。既然是贝勒爷保举的，咱都是自己人，好说好说。徐老弟，有没有心仪的位置啊？学生初入仕途，只希望能在大人身边谋个职位，多学多看，等几年之后再另求高位也不迟。果然是一表人才，不过在我身边做个文案什么的有点太屈才了。以你的才能，我准备让你去警备学校当会办。大人。怎么了？大人，我想留在您的身边，会办一职实在是难以胜任。留在我身边哪有会办好啊？年轻人当大展宏图。再说我的警备学校最近确实是乌烟瘴气的，你要去了以后可以替我好好的管教管教，到那个时候再回府衙也不迟吗？是，谢大人。德儿，替我送送会办大人。这学生告退。恭喜会办大人，大人将来官运亨通之时，还望多多提携。大人您抬举了，在下告辞。不送。哎，是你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你不认识我了？原来是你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我当然在这儿了，这里是我家。那你呢？我这位是新上任的许会办，今日前来接委任状。原来你是来买官的。
谁呀？列队，哎，我说你这个官花了多少钱买来的？我们知道你新官上任三把火，我们不给你添乱，你也别碍着我们。你使使钱，过几天又高升了。大家呀，井水不犯河水，不抽福寿膏没劲儿，没劲儿。这里面还有谁是抽福寿膏的？不用列队，请站到一边。剩下的人，如果想在这里好好的混下去，迅速列队。接进去，快点！徐会办有令，尔等身为警备学员，知法犯法，吸食鸦片，从今日起勒令戒除，一日不戒，一日不放。这些都是穷苦孩子染上了恶习，戒掉烟瘾都是好样的，日后还得麻烦佳琪小姐。看不出来你人还不错，我会每天都来的，你也看好他们，免得烟瘾犯了伤了自己。徐会办，佳琪小姐。魂是吧？住手！彭举，啊，佳琪小姐也在呀、啊。我来看看我弟弟，他在学校犯了错。徐大人，我有事先走了，我明天会再过来的。请便。姐，救我，我真的受不了了，姐。彭举，彭举，大言不是什么好东西，你就戒了吧。我们陈家没你这种人，你滚。
别再让我看见你，去做你大官贵人的坐骑去吧，滚！陈老板，学生们戒烟不容易，情绪有些激动，你别放在心上。要不我送你出去吧。陈老板，你别往心里去。那是他的心里话，我知道。有些事是身不由己的。多谢大人宽慰，大人。嗯，怎么了，陈老板？我好像在哪里见过大人。是吗？刚到安庆，我去戏园听过陈老板的《贵妃醉酒》，余音绕梁。啊，其实贵妃不是我最拿手的。那陈老板最拿手的是虞姬。告辞。冯姐，走啊！你他娘的磨叽啥呢？走啊！你那边什么情况？在等机会。还有多久？还需要点时间，我现在完全接近不了恶托，一旦有机会我马上通知你。多等一天，就会有更多的人因为满清朝廷生灵涂炭，我们能等，老百姓等不了。我已经通知大家明天开一个会，商量后面刺杀举事的事，你也来参加，但是不要露面，我不希望你暴露。明天下午2点，福来客栈。冯举哥，你怎么在这儿待着呢？
吧，你都看到什么，听到什么？只要听我的话，为我做事，这福寿高，以后有的是。我听见他们说，明天下午2点，富兰克站。那另外一个人是？我不知道，我没看见。鱼，大人，人到齐了吗？到齐了，大人。这是许大人在哪儿？啊，许大人在天字二号房。哎呦，叶大人，许大人也在啊。哟，既然都是相识的旧人，我们何不坐下来喝一杯呢？大人，您可得先罚一杯。许大人，好雅兴啊！哈，跟王老板讨教唱法，自然雅兴。哎，对了，叶大人。你怎么会在这儿？叶某接到线报，有乱党集会。哦，许大人，如今世道太乱，还是少出门为好。多谢叶大人提醒。既然这里没有乱党，大人是否告辞？这帮臭当兵的，真是粗鲁。大人，不抓乱党了。乱党，这儿只有阉党。撤。大人，城东谷仓，烟雾者，扼杀不论。驾，快！快！
庶子有勇无谋，折腾出这么大的动静，竟然连乱党一根毛都没给我抓住，要你们这些饭桶有什么用？大人息怒，本是十拿九稳之事，却不料中途出现了纰漏。十拿九稳，少一分都不能把乱党彻底清除。从明天起，全城戒严缉拿乱党，务必在中秋之前把乱党给我找出来，要是漏掉一个，我要你的脑袋。这进来。陈老板，今天城里枪声炮声的，我来看看大人是否安然无恙。啊，安然无恙。陈老板，你要多加小心。大人，您说光明会是好人还是坏人？你说呢？好人。陈老板为什么这么说？光明会救人不杀人。大人，我知道你是谁。既然你知道我是谁，难道你就不害怕？虞姬是霸王的女人，又怎会害怕？恨只恨光明会当日没要了恶托的狗命。既然是这样，徐某想拜托陈老板一件事。呀！王八蛋，你骗我！大人，我没骗你，我知道的都说了。要不是你姐的关系，你小子早死了。以后别再让我见到你！滚！许先生来了。啊，最近总是头疼，到你这边来开点药。里面说。嗯。你先坐一下，我去给你开些药。嗯。蒲松啊，有蚯蚓。看不出来呀。蚯蚓躲在土里，怎么能看得出来？不过下一场雨，它自己就出来了。什么时候下的？依照此法，蚯蚓必现。
起来。为什么？大哥，我承认我胆小，我承认我怕死，但这些事全都是叶德文逼的。他不但抓住了我，还抓住了我的妻小。如果我不从他，他就会杀了我们全家。大哥，我错了。你和叶德文平时怎么联系的？叶德文这个人心狠手辣，每当我们光明会有行动，我都会在泥人滩上摆一个秦桧的泥人，秦桧里面就藏有我们密会的地点。大哥，此人确实有悔改之心，留下他还有用，我们可以将计就计。叶德文死了，可是恶托闭门不出，我实在是没办法。不能再等了，只要恶托一露面就动手。大哥，还是小心行事为妙。当日你只身刺杀恶托时的勇气都丢了吗？不用多说了，我已经通知大家随时举事。
你怎么来了？逛街看到一个簪子，觉得跟你很配，顺路送给你。很贵吧？不值几个钱。怎么样，好看吗？好看。不如我们出去走走吧。听父亲说，先生在东阳留过学。是啊。那先生说，是东阳女子好看，还是我们大清的女子好看？那自然是大清的女子好看了。先生真会说话，若是东阳女子这么问，先生怕是要说东阳女子好看了吧。那我问你，小姐是去过西洋留学的，那西洋的男人跟大清的男人比起来，又是孰优孰劣呢？当然是西洋的男人好了。哦，不过再好也是别家的人，那比得上自家人亲，自家人好啊。小姐也真会说话。哎，对了，最近巡抚大人可好？好多了，只是一直还不太出门见客，不过过几天就没事了。中秋节父亲还说带我去赏灯呢。是游河吗？是啊，父亲说坊间传言他病重了，趁着中秋，一呢与民同乐，二呢以正视听。哎，天高了，天高了，巡抚大人，各桌要巡游了。老贼此次出行必定环城巡游，在大河道我们不易下手，容易伤及无辜，但是船队一旦到了小河道，会船与画舫依次排开，我们就埋伏于此地击杀老贼，然后夺取安徽。这这是扶犁及烧鸡，这是红烧滑水，这是长江石鱼，都是我在祥庆居定的，大人尝尝。陈老板，你太客气了。既到我府上，就不许再叫我陈老板，叫我子莲。啊，子莲。这是上好的口子酒，口味绵薄又不上头。今日过节，大人不妨多喝几杯。我叫你子莲，你也就叫我纪远吧。纪远，你我两个着身异乡的孤独人，干一杯。干。纪远，你还想杀恶托吗？当然。我愿意帮你。这太危险了。再说，你是一个女人。女人怎么了？虞姬是霸王的女人，一样在乌江自刎。子莲，你入戏太深了。纪远，你是懂戏的，对吗？不如今日，你我将当时未唱完的戏唱完。你是霸王，我是虞姬。虽生不能同时，但死却可以在一起。啊，子莲，你醉了。我没醉。我问你，
若杀了额托，你会愿意带我走吗？子莲，你真的醉了，我告辞了。竟然，你是不是嫌我脏？从来没有。那你回答我，如果没有了额托，你会愿意带我走吗？开船。这老贼已经上船了，请进。你怎么来了？怎么了？我不能来吗？啊，不是，你不是要陪巡抚大人去？哦，父亲他临时改变主意了，他让我待在家里，还叮嘱我不许乱跑呢。坏了。嗯，什么坏了？哦，我突然想起来，我也买了月饼，要是佳琪小姐不说，我差点给忘了。准备行动，启灯。好。这个中秋节该不是看不到月亮了吧？佳琪小姐，要不我送你回去吧？我不回去，乌云它迟早是会散去的。父亲不陪我赏月，连你也不陪我赏月，那我这个中秋还有什么意思啊？哎，你快看，孔明灯。我正在城楼观山景，耳听得城外乱纷纷，旌旗招展空翻影，却原来是司马发来的兵。船怎么停了？老贼提前下船了。果然是一个怕死的老贼。我们所有的人兵分三路，直扑柳叶巷。我、乞丐、泥人从正面进攻。铁匠，你呢？从西面进攻。其余的人从东面报仇，一起截杀老贼。
佳琪小姐，恐怕是城里出了事情，你在这里等我，哪里也别去，我马上去看看。哎，我和你一起去。这不是爆竹，有可能是乱党，万一小姐出了什么纰漏，我怎么向巡抚大人交代？那会不会是我父亲那边出事了？请小姐放心，我现在就带人保护大人。中秋佳节，兴许是有人家在放烟花爆竹吧。稍安勿躁，待会儿我带你去看人间美景。快，跟上！大人，乔氏在对岸，兄弟们，快跟上！快，子雷。下船，大人。他们那是一帮傻瓜，我设了个套，他们就往里钻。上一次跑了霸王，这一回我要让他们一个都跑不掉。走。
这次清除乱党，你功不可没。属下没做什么。哎，佳琪都跟我说了，大事当前，处变不惊，是个将才，既保护了佳琪，又前来救驾，更是个可造之才。谢大人夸奖。这年头要想高升，只有清除乱党才能做到。待会儿陪我去审讯乱党。是。子琳，我知道你是受人指使，但是只要你招了，念在咱们俩以前的情谊上，一切都好说。你要是咬死了不肯说，那就别怪我不讲情面了。子琳，送送他，实在是听不下去，听不下去。正。说过多少回了，自己人不用那么复杂。来，纪元，来来。纪元，前些日子乱党太猖獗，所以啊，这么长时间了才请你到家里来做客。大人，您多虑了。你是人才，我得之有幸。今天我想为你的终身大事操回心，怎么样？在我们安庆城里边有没有心仪的姑娘？要是有，本府为你保媒。未曾想过。行了行了，我也不跟你兜圈子了。佳琪，我们家佳琪怎么样？大人，这怎么使得？什么意思啊？佳琪配不上你？当然不是，是我高攀不起。想清楚了啊，想清楚了以后告诉我一声，来陪我喝一杯。大人啊，有件事情想请您应允。但说无妨。是否能给警备学校配发枪械，以后为我所用？你不答应我们佳琪的事儿，一切免谈。哎呀，爹，公事私事你怎么能混为一谈啊？
来一把。练好枪法，将来必有用武之地。来，看星星，总会觉得人生短促，如白驹过隙。总觉得这一辈子，若是碌碌无为，心中很遗憾呢。像大人这么成功的人，也会感觉到碌碌无为，那我们岂不是都白活了？有一件大事，此生我不做，那定会是碌碌无为。什么事儿？一件敢于牺牲自我，打碎腐朽世界的事。大人，我虽然听不懂您说的话，但是如果有一天你真的要去干这件大事儿，请一定要带上我，我也想轰轰烈烈一次。世上人人皆平等，哪里有下跪之事？我向你鞠躬，是我感谢你愿意跟我一起共事。我相信有朝一日我干了这件大事，而你们也愿意跟随着我，那么将来向你们鞠躬的不仅仅是我许继远一个人，而是全中华的人，以及他们的后世子子孙孙。大人，只要你一句话，我相信兄弟们都会跟你走的，对不对？对。对，9月16日，表彰大会。啊，敬请大人莅临训示。好，我去。不过最近乱党生事，学员的枪要一律没收，子弹也不例外。是，一切听从大人安排。可我还有一件事情，不知大人能否答应？但家无妨。学生们训练辛苦，成绩也有目共睹。我在东洋留过学，那儿的学堂有一个规定，凡是每年最优秀的学员都会被颁发一个奖励，而这个奖励是流动性的，暂时由当年的优胜者来保存，但在下一年的表彰大会上会把这个奖励转交给下一个优秀的学员。这样呢，会产生一个良性的竞争，每个学生都希望得到这个奖。好，不愧是见过世面的，这个主意好。不知这奖励想好了没有？一般的奖赏不能体现朝廷的重视，下官恳请大人能否把下官送给大人的手枪作为奖励。如果把手枪颁发给警备学员，意义非凡，而且是轮流保管，最后还是大人您的。还望大人当天亲自颁奖。
去机缘，定不负众兄弟，在天之灵。怎么没穿上？毕业典礼已结束，马上换上。我们热烈欢迎巡抚大人莅临安庆警备学校参加毕业典礼。表彰大会现在开始。大人，本年度警备学校优秀学员一共有三名：司君恩、毕德维、凯连八吉。除以上三位优秀学员外，还评选出学员标榜一名，并将由巡抚大人亲自给他颁奖。本年度学员标榜是通锤。额驼，你没有听见四面响起的楚歌吗？大人，
朝廷要让全天下的人都看到，这就是乱党的下场。我刚才面上无笑容，岂可留之后事？麻烦你再给我拍一张。